不买房，房车安家深山地，1427天了。看看我们这伙食老好了，这就是我们在山里面采的这个小野葱啊。然后我们今天用它包饺子，小野葱，这种小葱头啊带叶的，和猪肉和一起，妥妥的。看看毛毛会擀皮了，这边是我老大包的饺子，这边谁包的呀？哎，这是我老娘包的，看着没？哎，我能看出来，我老娘包的饺子专业一些。哎呦！下锅了，一群大鹅劈了扑棱下大河，推土机突，慢点推哦，突好，好，看看现在炉火正旺啊，再填一根可以了，不填了哈，这就够用了。看这着火特别漂亮，用我妈的话说，这是一按一鼓肚嘣起来就好了。哎，我看嘣不嘣？哎呦，还真嘣啊，差点崩着你是吧？真好嘞！哎呀，一大盘儿。要不起，你看这饺子真好。这饺子要不好，一嫩都不起。妥妥的。哎，好嘞。这葱馅的就不用蘸蒜酱了，蒜酱也有啊。一会儿一起试试看啥味儿。哎，看看看我娘，还给我来碗饺子汤。先放这吧，这饺子汤是我的挚爱呀。哎呦我去，加一个葱馅的啊。这是小葱肉馅的，还不是鸡蛋馅的呢。看看这个馅儿多漂亮，我尝香不香？成香了，嗯，是不是特别鲜哈？嗯，爆赞。